娱乐至死，金钱至上。一日一更的圈妹又来了，昨天还说感觉内娱最近分外没劲，全是边角料装大餐，热搜也几乎毫无含金量。今天这信息量巨大的瓜说来就来了，而且这瓜内容越扒越有，技术含量拉满。原本以为是个正能量的多年挚友蜕变挚爱的正能量浪漫爱情故事，没想到仔细一扒拉剧情完全不是外表展示出来的那样。爱情片秒变婚育成迷、对象成迷的悬疑剧，看到开头却完全猜不到结尾。故事是由女演员谭卓最新一篇秀恩爱微博引发的。谭卓可能看名字不熟，稍微介绍下，演技派中生代女星，作品大多都是口碑之作，多次入围世界3大影展。最为人所知的代表作是我不是药神里的女主角，事业起点也很高。娄烨导演的电影《春风沉醉的夜晚》女主角出道之后，陆续演出电影《追凶者》、演李可乐《寻人记》、小河3缺1、Hello 树先生、爆裂无声等等。头几年多以演出小众文艺片居多。2018年凭借电影《我不是药神》里的女主走红后，开始参与更多主流影视剧，比如电影《你好之华》、五杀系列，以及电视剧《延禧攻略》和《浩然传》等等，还演出过话剧《如梦之梦》。她在内娱定位应该是偏文艺挂的实力派女演员，平时也蛮低调，很少上热搜。这次突然搞出这么大动静的绯闻恋情风波，原本就让人很意外。但看到她秀恩爱的对象，意料之外中突然又感受到了一丝丝情理之中。为啥呢？因为她秀恩爱的对象是和她一起演出《我不是药神》里的男搭档黄毛扮演者张宇。张宇同样是个偏文艺挂的男青年，气质蛮奇特，外形沧桑有少年，看起来像保养不佳的年轻人，实际上是个很冻龄的中年人。他和谭卓一样，平时也是爱演小众电影文艺片，接一下比较另类的角色，偶尔参演一点主流影视剧，平时几乎不上节目，也不驻扎热搜，没作品的时候几乎没新闻。由于双双过于默契的低调行事，以至于神通广大的吃瓜群众也忽略掉了他俩多年的深厚感情。谭卓昨天晒出来的微博，从文字到配图，甚至包括标点符号，个个都是齁甜的糖。文字是5年前 vs 5年后，一起慢慢变老，配上2颗星外加1个吻。配图是2个人时隔5年，以相同角度、相同姿势拍摄的亲密照对比。这样的文案，这样的配图，这种亲密度的肢体语言，公众人物大大方方高调发出来，很难不让人怀疑这是在暗戳戳官宣点什么秀点什么。再考古一下，绯闻新恋情更像真的了。18年谭卓给张宇庆生就用小宝贝儿称呼对方，配的表情包是新郎新娘亲亲。19年用男友称呼张宇，还配图2人互相献吻照，一转眼就是5年多。这俩感情看起来不但没变平淡，反而愈见浓烈的样子。谭卓每次给张宇喊话也都是要一起过一辈子，一起慢慢变老之类，浪漫满分。就在吃瓜群众将信将疑，满怀期待，希望他俩是真的，时刻准备着送上祝福时，问题出现了。随手一扒，果然凡事不能看表面，事情没有这么简单这么甜。首先有忧心忡忡的吃瓜群众想起来，张宇曾经被传过疑似同性绯闻。2019年，张宇和王传君被拍到在大街上索吻 kiss， 看呆吃瓜群众，也引发了关于取向的猜测。事后，张宇经纪人出来回应说，这是钢铁直男的友谊而已，辟谣取向说让大家别误会。但风波过后，难免让人留下印象。这边谭卓取向倒是毫无疑问，可女方这里往前一翻，似乎瓜还更猛些。早在前几年，谭卓就采访里公开承认过自己有另一半，但说自己没结婚打算。2021年上鲁豫节目还大谈婚姻问题，说自己有一个特别开明前卫、尊重自己的妈妈。他跟妈妈说自己以后可能不结婚，妈妈也表示没问题。这些信息看起来都是有对象但未婚，所以再联系这几年和张宇持续不断稳定输出亲密互动的节奏来，要他俩是彼此的另一半，倒是很顺理成章，对不对？可矛盾的是，早在2020年，谭卓就被娱记拍到了一组疑似隐婚生子曝光的组图，图文相当详细那种。根据狗仔拍到的内容看，谭卓在工作完飞回居住地后，下了飞机直奔某小区，地库里有个4、5岁的小男孩飞奔扑向他怀里，同时小男孩旁边的中年男子还和谭卓牵起了手，十指紧扣。
三人一起上车前，中年男还亲昵地拍了拍谭卓屁股，互动非常居家，看起来相当像那么回事。谭卓芳对于媒体报道的隐婚生子传闻也没给予回应，沉默代替所有回答。根据贵圈操作，大家都懂。讲真，谭卓是不是隐婚生子，原本根本就不是个事儿。这个世界只要粉丝不介意，那别说不立人设、不贩卖梦想的纯演员，婚恋完全自由。就算是爱豆，只要粉丝支持，也是随便恋爱结婚没问题。看热闹的吃瓜群众，除了评论几句配不配、审美眼光如何之外，再没有其他。只是这4年前的旧闻，伴随着这次谭卓张宇秀恩爱上热搜事件结合来看，事情就显得微妙了起来。到底是感情世界悄悄有了变化，还是贵圈就是有异性恋男女可以在有另一半的情况下，依然保持着有达以上恋爱未满的纯友谊？亦或是另一半之所以不介意，是无需介意，还是纯粹心大？各种可能性都有，都不敢想象这事儿如果发生在稍微有点粉丝和流量的艺人身上会有多热闹。再有个对家啥的，绝对腥风血雨，直接炸了。这种观众极度差别对待的反应，也告诉贵圈艺人们一个道理：只要你不刻意炒作自己的私人感情，你的私人感情事就大概率不会反噬你。当然，前提是还得有作品打底。再给大家来几个爆料吧。要鹿晗、管晓彤黄了，让我们来聊聊鹿晗和管晓彤的最新动态吧。近期，管晓彤一直忙于参与北京卫视的春晚彩排，而此前她也投身于紧张的剧集拍摄中。显然，她对自己的演艺事业依然充满热情，全力以赴的在娱乐圈中打拼，努力赢得更多的关注和流量。有趣的是，就在不久前，有网友偶遇了鹿晗。不过他当时并非在工作，而是在球场上享受运动。然而那天鹿晗的状态似乎并不理想，整个人显得有些臃肿和憔悴。而众所周知，管晓彤一直对颜值有着极高的要求。在她少女时期，她曾公开表示李易峰是她的偶像，甚至梦想着能嫁给他。因此，有人开始猜测两人的感情是否出现了问题？难道长达6、7年的感情即将走到尽头？事实上，两人分手的传闻并不属实。不久前，鹿晗和管晓彤还与家人一起庆祝了生日，足以证明他们的感情依然稳固。然而，不可否认的是，两人的相处方式确实发生了一些变化。在过去几年里，鹿晗对管晓彤可谓是百依百顺，甚至曾表达过想要尽快与他领证结婚的愿望。而管晓彤则显得有些漫不经心，不仅不同意结婚，还时常利用鹿晗的名气为自己谋取利益，甚至将家里的一些负面新闻与鹿晗捆绑在一起进行炒作。然而现在情况似乎发生了逆转，管晓彤的家人开始催婚，希望两人能尽快步入婚姻殿堂，但鹿晗的态度却变得有些暧昧不明。上个月甚至有传言称两人已经领证结婚，但鹿晗方面却罕见的出面辟谣。这无疑让外界对他们的感情走向充满了好奇和猜测。如今，圈内外的许多人都在关注着这一对情侣的动态，想要看看他们最终能否修成正果。毕竟，在娱乐圈中，能维持一段长达6、7年的感情实属不易。此外，值得一提的是，近期金融圈发生的大暴雷事件，有消息称管晓彤的父母也牵涉其中，损失了巨额资金，这无疑给管晓彤带来了不小的压力。看来他接下来需要更加努力的工作来填补这个财务漏洞了。而王鹤棣让粉丝集资，原本是王鹤棣粉丝之间在为王鹤棣杂志拼销量拉下单，然后中间因为牵扯到其他家艺人，在混战的过程中，有网友举报王鹤棣粉丝买杂志上写着不运回，说他这个是在集资。这种行为说实话很危险的，也算王鹤棣团队速度快，上热搜以后就立刻压下来了，还用了别的热搜顶上去，要不然轻则约谈，重则禁言。其实也没必要辩解，各家粉丝在为正主做销量时手段都差不多。圈妹也不是单说他这一家，还有的疯狂一点，团购单上会要求工作党50本以上，大学党30本以上，高中党10本以上，哪怕运回来，要这么多本事去折飞机。原先粉丝氪金的时候都比较隐蔽，现在再怎么隐蔽都会被传出来，所以这事就屡见不鲜了。就前段时间，刘诗诗粉丝为了给她做数据买杂志，还公开集资，金额10元到5万不等，直接写着无物流发货，做虚拟产品链接，工作室就被警告了。
三赵今麦吴磊在谈吗？吴磊和赵今麦的新剧最近在宣传期，刚好赶上很多地方下大雪，配合剧名剧情，宣传效果还不错。有好几个小伙伴留言问，这俩人有没有可能因戏生情？年轻人的恋爱未来说不好，但现在没有。俩人就是拍戏的时候合作的挺愉快，俩人都不是那种会作妖的人，拍摄过程中有部分是在国外取景。吴磊对赵今麦还挺照顾的，俩人年龄又差不多，拍戏的时候关系还挺好。但那会吴磊不是单身，除了朋友就没别的可能。现在吴磊倒是单身，但没听说他和赵今麦私下有什么联系。赵今麦那边妈妈看得很紧，怕娱乐圈的人带坏他，也怕他被欺负。拍戏跑通告的时候，基本上都跟着照顾，所以没什么机会谈恋爱。这俩人的新剧在排播了，应该是春节档，所以最近一直在放 CP 通稿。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评论，请多多订阅和关注，我会持续为您带来更多精彩内容。